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了不起中国新闻热点资讯。我是本期节目主播大军，每天带来最热新闻解读，欢迎大家点击关注和小铃铛，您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谢谢。近来中国常规潜艇的新发展引起了大家的关注，那有些啥新变化呢？首先，在采用斯特林发动机实现国产第一代 AIP 潜艇的基础上，开始发展第二代小堆 AIP 潜艇。就小堆 AIP 潜艇来说，其采用了新型的热离子推方式，其最早采用在鬼卫星和航天器上，相比常规的压水堆和高温气压冷堆，其由反应堆、功率转换组件、热沸仪器系统等组成。热离子堆无需热力动力机械就能直接实现热电转换，其电能给推进的电机供电即可，构成潜艇的推进系统，这样它将省去压力堆和潜艇一二回路的许多设备，如蒸汽发生器、主蒸汽系统、主冷凝器、气轮发电机组、主气轮机组、减速齿轮、给水和凝水系统、滑油系统等，使潜艇核动力装置的重量和体积大幅的减少。热离子堆动力装置在艇上布置非常灵活和方便，有望使装备更能耐冲击，也可以避免高温高压的环境，使得对装备的材料苛求程度降低。近年来央视军事频道上展示了相关小堆的视频，相关材料是这样论述的：对于中国海军而言，目前核动力攻击核潜艇数量和质量尚且不足，因此在新一代核动力攻击核潜艇服役之前，039系列可以说仍是中国海军远海作战能力的骨干。作为中国海军远洋作战能力骨干，039B 型潜艇可能要面对国外最先进的攻击核潜艇和常规核潜艇，而采用小堆可以达到水下70天的自持力，这也和过去的李卓教授所谈到的一到两月水下自持力的常规潜艇特征一致。已装备了小堆的常规核潜艇而言，其足以对付在第一岛链和第二岛链间活动的更大排水量的核潜艇，而在采用小堆后，由于减少了机械装置，这无形中也降低了常规 AIP 潜艇的噪音指标。在降噪方面，结合了减震浮筏和消声瓦，主机安装于减震浮筏上，潜艇得以足够的降低噪音指标，在潜艇外壳上敷设消声瓦就进一步降低了噪声分贝数。而就和俄罗斯的合作方面，中国除了基于早期引进的基洛级潜艇的拉长水滴线型成功搞出了 039B 版，还一改过去传统的俄罗斯双壳体结构，基于和俄方在677型拉达级的合作进行单壳体潜艇的研发。所谓的单壳体和双壳体潜艇主要是这样的：单壳体潜艇的舰体由耐压壳体组成，在耐压壳外体没有包覆物，耐压艇体直接裸露在外，双壳体潜艇的耐压艇全部被耐压和非耐压的外壳体所包覆，这层外壳除了在中部有一段是耐压的，其余都是非耐压的轻外壳。单壳体的潜艇主要优点是结构简单，下水快速性好，下潜速度快，艇表开口少，舰艇光滑度好，声反射面积小，隐蔽性好。中国和俄罗斯过去的潜艇主要是以双壳体为主，而欧美主要以单壳体为主。虽然双壳体也有储备浮力大的优点，但现在先进的潜艇发展方向基本是以欧美潜艇发展为主要标杆，因此俄罗斯基于拉达级潜艇开始试验单壳体结构，而中方也有相同想法，所以目前中俄的合作方向有个共同点，都是向单壳体方向发展。目前俄罗斯陷于经费拮据，677型核潜艇的发展不明朗，而中国近年来对新一代潜艇的发展有迫切需求，所以在677型上的合作是一拍即合。而且就在677型核潜艇的合作上来说，中俄双方的出发点并不是完全相同，中方想获得的是单壳体的技术窍门，而俄罗斯也希望通过中方的充沛的资金一举拿下677型潜艇的量产。相信不久后我们就会看到新一代的单壳体常规 AIP 小堆潜艇，并将这一结构延续到之后的国产核潜艇上。近日军报记者官微发布海军首支 AIP 潜艇部队战斗力报告，全方位揭秘我军最新锐常规潜艇。 AIP 潜艇由于使用不依赖空气推进发动机做动力，在水下憋气时间比常规核潜艇增加好几十倍，最大限度发挥核潜艇的隐蔽杀手优势。不过由于 AIP 潜艇潜航时的速度远没有核潜艇那么惊人，所以也有人认为它是鸡肋，还不如弃而转之大力发展核潜艇。但从世界上大多数海军强国的态度来看，就知道 AIP 潜艇已经在全球水下力量中成为不折不扣的挑大梁者，而真正自由掌握 AIP 技术的国家全球也不过仅有6个而已，
与掌握核潜艇技术的国家数量相差无几。目前主要有中国、德国、瑞典、法国、俄罗斯、日本六个国家可自行生产 AIP 潜艇。不过要严格的从技术原创角度来看，日本还不能被算在内，因为它的 AIP 技术引进自瑞典。世界上的 AIP 系统大致有四种，德国 212A 型、214型潜艇和俄罗斯的阿穆尔级潜艇用的 FC AIP 燃料电池系统，法国阿格斯塔级 90B 型潜艇用的 MESMA AIP-B 式循环汽轮机，中国的 039AB、 瑞典哥特兰级和日本新潮级改进型苍龙级等潜艇用的 SE AIP 热气机系统， CCD AIP 闭气循环柴油级系统则主要是对于现役潜艇的改装和加装。公开资料显示，中国早在上世纪90年代就开始研究 AIP 系统，最终达到实现目标，并应用于 039AB 潜艇的 SE AIP 热气机系统，堪称上述四种 AIP 系统中最成熟和安全可靠的。军报和央视近日报道的东海舰队某潜艇支队已经装备了 039B3 型 AIP 潜艇，中船重工701所官微已透露，再次经过重大升级，并已获得 093C 型号的 AIP 潜艇已经开始批量开舰。据悉，中国正在进行下一代 AIP 技术研究， 039C 潜艇是否应用新一代技术，目前还没有公开更多的信息。军报此次发布的信息显示，039系列 AIP 潜艇的水下憋气潜航时间可以达到数周，潜航400海里左右就需要上浮换气，根据其巡航速度来看，大约只能连续巡航10余个小时。至于 AIP 潜艇下水航行速度偏低，早已经是老黄历了。如今的039系列 AIP 潜艇已经实现水下航速接近或到达柴油机潜艇的水平，也就是十多节，在潜航速度上不再有劣势之后，039系列 AIP 潜艇相对039、039G、基洛级等柴油机潜艇的作战优势就凸显出来。军报此次提到，东海舰队首支 AIP 潜艇部队的作战半径已经扩展到西太平洋、印度洋等远洋。更值得注意的是，公开信息显示，039系列 AIP 潜艇已经装备新一代国产热力动力反舰反潜鱼雷、鹰击18亚音速超音速双素质重型反舰导弹、国产综合式拖拽声纳等武器装备，其反潜和反舰能力已经不亚于国产 09A B 型核潜艇，尤其是鹰击18反舰导弹的装备，使得039系列 AIP 潜艇具备了400到500公里范围内的精确制海能力。如果通过舰载数据链接收卫星、预警机、无人侦察机等平台发现的目标信息，039系列 AIP 潜艇完全可以对航母打击群等大型水面舰艇编队发起防区外打击。从中国、日本两国 AIP 潜艇发展历史来看，排水量超过2500吨的中大型 AIP 潜艇战斗力相当可观。对于中国来说，在核潜艇技术刚刚进入突破期，先进核潜艇还未形成相当的规模的时候，继续改进和发展 AIP 潜艇确实可以对海军潜艇部队战斗力的提升起到相当积极的作用。前一阵子我们看到军事报道里出现的所谓的加装 AIP 的中国海军洛基级潜艇，后被证实是电视剧《深海利剑》里一艘经过加工后额外添加了拉长后半截艇身和维壳舵的基洛级潜艇。这几种原理其实都有各自的局限性。 B 式循环柴油机在上世纪50年代曾经在苏联的615型上得到运用，但随后因为液氧导致的多起事故让这种动力系统名声狼藉。 B 式循环汽轮机的循环回路系统体积和重量相对太大，制造和使用成本都较高，且噪音不小。斯特林发动机的响应速度较慢，对于减震系统要求较高，而且在现有条件下增加功率的难度较大，一般在2000到3000吨的常规潜艇至少要安装4台才能满足水下供电的需求。日本因为对这种充电能力心怀不满而又难以提升，已经在11艘苍龙上放弃了斯特林级，转而用吸电池来弥补水下持续航行的能力。至于燃料电池，目前技术下所能达到的功率密度太低，液氧和液氢的补充相对困难，而且需要经常进入干船舵拆除外壳检修，其维护并不方便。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 AIP 里被一笔带过的核动力小堆方案反而似乎形成了 AIP 技术的前进方向，特别是当有关中国可能使用核动力小堆作为常规潜艇的 AIP 动力形式的时候，有关核动力小堆的讨论自然就成为了热点。而在潜艇的性能角度，小堆 AIP 与正规的核潜艇确实有着天壤之别的。
特别是对于核潜艇机动性至关重要的水下持续航速来说，能够维持以25节进行水下机动的正规核潜艇，只能维持在水下不足以10节航速行驶的小队 AIP 艇，在战术意义上的差别，其某种程度上就好像二战初期的德国二型潜艇与二战末期的六型潜艇之间的性能差距一样巨大。